大家好，我是 Kimiko， 今天要来教大家熊赞健康操。我们分成4个部分。第一个部分呢，会从提肩胛开始，让你的肩膀动起来，肩关节就可以放松咯。再来的呢是我们的关肋骨，因为如果肋骨没有关好，肚子就会没有力，身体就会垮掉。所以呢，我们会用关肋骨的动作，让你的身体动起来。再来呢就是夹鼠膝，骨盆超重要的，我们每天坐下来站起来都会使用到这附近的肌群，所以呢，提肩胛、关肋骨还有夹鼠膝，再配合双脚的动作，让你全身慢慢的动起来，从手指尖到脚底板都可以充分的动到每一个小肌肉，你的神经反应就会变灵活。那接下来我就要慢慢的教大家分解动作，跟着我们一起慢慢动起来。把你的双手举起来，第一个动作呢，用肩胛骨的力气带着手臂往旁边拍手，拍手 ，and 拍手 ，and 拍手，拍着拍着，心情就越来越好。打开双手，给我一个大笑脸。再一次拍手，记住咯，肩膀要放松，肩胛骨带手，再拍2次，慢慢开手开。给我一个大笑脸，伸出单手，手指头抓抓，再换另外一边，伸出单手，手指尖抓抓，2只手在你的胸前说耶。好 ，yes 完之后呢，记住咯，身体带着你的4肢慢慢的往下弯，慢慢的再起来。我们要再做一次这个动作，单手抓，单手抓，单手回。慢慢往下，慢慢往上，要笑一下哦。好，我们现在换侧面的动作，2只手一起进入到关肋骨的部分，慢慢的肚子用力关起肋骨，再转转转。手呢是帮你平衡用的，所以动作不可以太大哦。再一次慢慢的关，现在动一动肩膀，动一动，动一动。牙齿要露出来哦。好，把你的双手打开，换边打开。记住，打开的时候呢，要用全身的力气来带动上半身。换边。好，再次双手握拳，慢慢的往前，关起你的肋骨，要跟自己说肚子用力。边说要边记得露出8颗牙齿。and 单手出手，单手出手，回过头让我看到。笑脸很好，and 笑脸好，回来中间，深呼吸，把你的2只手慢慢的打开。我们现在呢，要很确实的用肚子的力气关手关肚子，打开。好，感觉你的肋骨往外往前打开，再一次关，2次慢的，我们要做4次快的咯，开 and 关，开 and 关，膝盖要放松哦，最后一次。开 and 关，好，现在准备好了，我们要从头手加脚一起动起来喽，大动作。我们现在把脚动一动，双手双脚借给我，预备，5、6、7，踩跳拍手，踩跳拍手，踩跳拍手，还有2下踩跳，踩跳，开脚开手，开脚开手，笑脸，再一次踩跳，踩跳，牙齿在哪里？牙齿露出来。再来2次，再来1次，开手开脚，给我一个大笑脸，单手抓，单手抓，单手合脚，单手合脚，一起全身往下往上，回来，再一次，开手，开手，关手，关脚，一起全身往下，全身回来，换边，侧面。我们现在要加小跑步咯，脚的小跑步，轻轻的动起来，不可以在地板上发出蹦蹦蹦的声音，慢慢的用力关起肋骨，小跑步，再一次，来，让我抬头看看，看看你的8颗牙齿，单手单脚，单手单脚，回头就要笑脸，单手单脚换边，预备小跑步，很慢，小火车跑步，再一次。再一次，最后一次，再一次，单手单脚出手，出手，
出手出脚，记住肩膀要放松哦。现在开手开脚回来中间，膝盖弯，慢慢关。打开的时候脚动一动，关的时候膝盖要放松弯。我们要加快、慢 ，and 快。最后2次，最后1次。现在呢，把你的手心托在你的手肘下方，2只脚微微的并拢，挥一挥，跟大家说嗨，跟旁边的人打招呼。好，挥手，腰、臀、腿都要一起动。好，一起双手握拳，伸懒腰，深呼吸，换边。再一次，手心托手肘，挥手，再一次挥手，总共要挥4下。记住咯，打招呼的时候要面带笑容。吸气 ，and 换边。好了，准备好了。OK， 我们要加快咯。5、6、7，走快，挥手，越挥越开心。深呼吸下，换边，挥手。挥手，腰臀腿要一起动，深呼吸，换边，预备 ，and 带着笑容打招呼，再来2次，往上呼吸，下，换边，手要托好，只有手心挥动，往上，回来中间，预备，双手借给我，摩擦。然后要用腰的力气来带手扭一扭。好，我们现在单手单脚往外摩擦，感觉你的手心有热的感觉。再换边，然后记住咯，膝盖要放松。慢的各1次之后，我们要快咯，一边8下，快的踩点，大腿内侧要记得用力哦，踩点，换边，腰。不可以出力，要用全身的力气。5、6，很好。7，合脚，并拢，休息一下。中间呢，我们要来一段伸展的动作。那记住做动作的时候呢，找自己现在可以做的速度跟角度哦。慢慢的往前，身体带，慢慢的身体把你的手带回来，旁边伸一伸。回来，再一次拉一拉，回来，2只手慢慢的去找后脑勺，膝盖微弯，慢慢的打开你的双手，记得全程都要呼吸，往前走，感觉要跟大家一起手牵手。好，我们回到预备位置，从头呢，我们再来一次大动作，手夹脚预备，5、6、7，踩点步，还有2步，跳起来，开手开脚，笑的大闭脸，踩点，牙齿要露出来。如果觉得很累，可以叫一下呀呼。好，来开手开脚，回来，预备，手往上抓关下上，再一次抓关下，小火车，预备跑起来，出手出脚，肩膀不可以用力哦，肩胛骨带身体，跑起来，动起来，肩膀不可以出力哦，回来中间，开手，关起来，全身用力加快，最后4下，最后1下叉腰，休息。